Jason，来，我问你哦，你知呢导演今年几岁啊？哈，有无搭波朋友哈？哎呦，小平，你家己嘛是查某，你知影好只要是查某人的秘密来嘛？有搭波朋友无？你问我，你问月老佫较好啦。月老，我求你吼，我让导演较紧找到搭波朋友啦吼。哎，你爱导演紧交伊有搭波朋友啊？哎呦，你笑笑啦！全公司的人阮知影吼，我让导演也是一个工作狂来，除了做工就是做工，你爱伊拍拖，哎，艰苦咯。哎呦，你们哪会知影？若是讲你无早交伊，无你又来当个老壳壳，无你来来弄家己啊？照我讲咧，我人啊，无论是查某还是查某，应该都在后生的时阵咧，骨力、打拼、趁钱，下讲有了钱吼，做啥物袂使啦？你无听过咩？一年一号，2年3号，3年5号嘛。这是我讲你无读册，就是无读册。人是1年1号，2年就2号，乜有1年1号，2年3号。哎呀，所以讲啊，刘小平啊，无读册就是无读册，家己无读册，搁要讲人无读册。1年1号，2年3号，3年5号，讲的咧是时间。时间是真正宝贵的，人的年纪愈来愈大，时间就愈来愈少。时间愈来愈少，当然机会就愈来愈少。所以讲啊，人嘛要打拼咧，就要趁少年。总讲一句：1年1号，2年3号，3年5号，讲的是时间真宝贵，千万唔通浪费哦。哈，像讲我安尼看都无相款咯。我有一个疼惜我的翁婿，有一个可爱的查甫囝，哈，我感觉到我是世界上上幸福的查某人了。是啦，知影你有福气啦吼，我就无才调啦。我可是一句，应该就往少年时阵的骨力打拼趁钱，骨力打拼趁钱，骨力打拼趁钱。雷面，好啦，姻缘哦，我家己讨一个，我导演呢，较几个查某朋友。